最喜欢你交朋友了，随便走。阿姨好。哎，妈，阿姨是不是不欢迎我？怎么会？走，去我家，不用换鞋了，全新就行。不换鞋你擦地啊，赶紧换上。我来帮你啊。阿姨，我帮你吧。不用了不用了，这个十分钟就能搞定，你坐着就行。张小小，你就知道看电视，赶紧过来端菜。走，吃吧。我妈就不用逼我每天陪她跑步了，一天天都是要自然醒了。明天六点起床，你们陪我跑步啊。妈，大乔的腿。想在这里住就得遵循规定，六点不见人就不要在这里住了。快点啊。小小，大乔喜欢吃什么呀？之前他说喜欢吃饺子，